那正常你往上加不会有问题，不会有影响，只是比较浪费钱。我一上车就听到金属，就是金属碰撞的那个声音，这个听起来很像爆震。它的行驶里程数已经40几万，算老车。那你的这个车子它原本是加92，可是后来呢，它就是加95。那正常你往上加不会有问题，不会有影响，只是比较浪费钱。我听了之后，因为它是老车，所以我就建议你去加98看。加了98之后，真的有差。因为你的老车它本身在燃烧室里面会有积碳，它就会占掉你原本的这一个空间，所以你的压缩比它就会变大。你的积碳已经影响到你的整个的引擎。爆震就是引擎不正常点火爆炸所引起的震动，那个就叫做爆震。